这项原创技术值得我们每一名中国人由衷的感到骄傲和自豪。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个中国机械制造领域的颠覆性黑科技，它是一项可以实现中国机械制造对西方高水平机械制造弯道超车的一项技术，其中涉及金属物理、振动、超声波、机械加工、应力等多学科的技术，很难被模仿或复制。毫不夸张地说，目前世界上尚无其他金属加工技术像这种金属加工技术一样，能如此全方位地提高零件的整体性能。大家一定要耐心看完，我应该是全网第一个科普这项技术的作者了。好了，言归正传，一种由我们中国人发明和命名的机械加工工艺叫做毫克能。毫克能技术由赵显华博士发明，毫克能机床的制造企业是山东华云机电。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毫克能的由来。创业前，赵显华是济南一家大型机床厂的技术人员，从事残余应力研究，是消除残余应力的专家。残余应力容易导致金属变形、开裂。华云机电成立公司后，赵显华先后主持了三峡水利工程、上海磁悬浮、杭沪航天、列车大提速等国家重大项目的残余应力消除。毫克能正是以残余应力消除技术为基础发明的。赵显华在消除残余应力时，一直在思考能不能给材料表面一个副作用力，这样材料在受到正面力量冲击时，两力相抵消，材料实际受到的挤压力就会变小，寿命自然延长。之后，他利用激活能和冲击能的复合能对金属零件加工，这是一个全新的工艺。赵显华发现，用世界上任何一个名词都无法表达这种工艺，他将这一新工艺命名为毫克能，并申请了发明专利。这项发明从实验室走向产业化，又花了3年时间。为了完美制造毫克能执行器上的工具头，试验废弃的钢铁装满了3卡车。当时企业全部资金用于研发，差点撑不下去了，身边所有人都反对，但是赵显华坚持了下来，成功将技术产业化。赵显华创办的华云机电是毫克能技术的开拓者和唯一持有者。目前，华云科技可为用户提供用于机床改造的镜面加工设备，结合传统加工技术的毫克能复合机床，适合特定工件加工的毫克能专用机床。华云科技被包括全球知名工业传媒、荣国传媒在内的多家媒体及部门评选为全球技术创新企业，拥有核心专利200余项，分别与航空研究院、清华大学新材料研究所、国际纳米研究室等顶级科研机构共同成立了联合实验室。接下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毫克能技术的特点和优势。毫克能专利技术是机械制造领域的一项颠覆性创新，它是一项可以实现中国机械制造对西方高水平机械制造弯道超车的一项技术。